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双截龙的改版。下半期换了一个角色，仍然是一位摔跤手。这个角色的原型应该是巨人安德雷，身高2.13米，体重240公斤。所以一会儿给大家演示一下他的倒地追加技。有一招是跳起来用屁股坐人，480斤跳起来坐在身上，我估计一招也就没了呀。当前这个场景是街机版的双截龙1代倒数第2关，但是这个版本是多出了后半段。大家把阿波波还有安德雷的体型对比一下，就知道这个角色多夸张了。他的攻击力也是比较高，普通平 A 的话2下敌方就会倒地，用脚踢人一脚就倒地。所以说你想给对方造成被攻击硬直的话，只能使用拳硬直之后你才可以抓人。而且这个角色的血条有非常厚的血皮，想让它掉血是比较困难的，但是一旦它开始掉血了，后面血量的耐久度和普通的角色也就差不多了。我为了了解这个角色，还去查了一下他当年的比赛视频，已经几十年了呀，发现他的这件服装当年比赛当中也穿过。本关后半段的地形非常的复杂，我记得我第一次玩这个版本的时候，在这关直接就自己跳到坑里了，因为有些地形不知道该往哪边去。这个地方有3个阿波波，把4个人全都推到坑里了。其实安德雷这个角色不是特别依赖于把敌方推到悬崖底下去，因为他普通的攻击杀伤力也很高。这个地方我就不冒险了，因为我如果站在屏幕的边缘是非常容易被布鲁诺夫一招推下去的。做了布鲁诺夫一下，这一招想起来都疼啊。看一下，他应该是能复活的，因为贴图没有消失，那就把他推下去吧。这个地方就是 BOSS 战的场景了。这个 BOSS 就是陈泰明。我发现陈泰明比较克制咱们使用的角色，可能是因为咱们是力量型的，但是 BOSS 是技巧型的。而且咱们这个跑动攻击 BOSS 如果使用地面的腿技的话，是能够破解的。所以实际上咱们是被人物的性能还有招式双重的克制。我已经开始掉血了，感觉安德雷的血皮有1格左右，非常的厚。最近几天录制更新的都是双截龙系列的游戏，但是我相信很多的小伙伴关于童年双截龙的记忆是来自于 GBA 的版本。那个版本我之前也给大家录制过，但是录制的是改版，是一个可以自行开发连续技的版本。勾拳的话几乎可以让对面无限的浮空。未来考虑给大家录制普通的版本。来到了第7关，
第7关是倒数第2关，并不是最后一关。这个改版的关卡流程长度是做的还是比较合理的，它是通过扩展、缝合几部作品的素材，最终把长度控制在了8关，流程控制在了半个小时左右。这个地方还是要把他们送下去，但是要小心一点，风险和机会并存啊！我感觉对面站在上层的台阶上可以直接够到我呀，安德雷实在是太高了。上方的机关在喷火，这个喷火是敌我不分的。感觉站在安德雷的面前，其他的角色都是袖珍的。现在这个场景，屏幕的左下角是可以把敌方推下去的，虽然咱们现在看不见。还是要利用一下这个场景，刷的敌人特别多。阿波波，2个布鲁诺夫，这2个阿波波应该都没了。布鲁诺夫应该也没了1个。复活了，我本来想把他往左边撞，没想到他抢线撞了我一下。虽然这里是倒数第2关，但是目前这个场景还是比较难的 ，BOSS 特别多。最关键的是一会儿会刷新2个拿棍子的角色。这种阿波波都好处理，因为比块头的话，咱们是不输任何人。但是如果比灵活性，就差很多了。还有2个 BOSS。把铁球准备好，这就是 BOSS 战 ，BOSS 一起上来2个，这一下难处理了，因为 BOSS 本身的招式攻击判定也比较高，有些时候你感觉他施展招式的时候是无敌的，打不到，跳脚这一下非常克制我。地面这个角打人也很疼，咱们本来是满血啊，这一波直接剩下1/3了。利用好这个球吧。利用球的时候有一个前提，就是对面这4个角色都不来捡，不像打阿波波的时候。你想利用这些可以举起来扔出去的道具，对面也会啊，导致场面非常混乱。这里就是最后一关了。最后一关有一个比较难受的地方，就是前面的机关，因为角色的体型在这摆着，被攻击的面积特别大，前方的铁枪还有这种石柱都比较难过，小心一点需要。最难的地方算是溜过来了，前方还有2杆枪，
这种枪也是敌我不分的，对面的小兵他也能够扎到，而且攻击力还很高。打这两个家伙的话，感觉跳跃攻击非常好用，找一波节奏，这算是跑过来了。前方这个位置有4个阿波波，2个黑的，后来还上来2个绿的，这点是比原版要难的。绿色的阿波波最早在街机版的初代就有了，我记得在红白机版本的双截龙1代里边，第3关也有绿色的阿波波。看起来比安德雷小了2圈啊！好，这里是最终 BOSS 战的场景。但是这个地方我不大确定能不能被阿波波扔上去了，因为上一次给大家录制的街机版的初代是利用到了 bug， 但是这次因为换了平台 ，bug 是否通用我心里也没底。而且这个版本的阿波波感觉还是更喜欢用拳头来打人，投掷的话用的比较少。玛丽安在那儿捆着，我已经开始想象通关之后的局面了。正常的话，哪个角色救出了玛丽安，他会上来亲你一下。但是鉴于2个人现在这个身高差呀，不知道能不能亲到。哎，等一下，不对劲啊！有可能位置是正好的呀，那就期待通关吧。又来了2个陈泰明，这个地方不好处理，还是用箱子或者跳着打，毕竟是最后一个场景，对面的精英怪小 boss 特别多，就这么一个快乐箱，玩了半天。威力已经下楼了，是不是有点早啊？我还是卡一下墙角吧，因为他这个枪对我的威慑特别严重，我的移动速度还有体型在这摆着，感觉特别容易被枪击中。哇，这里关着3个他的手下，这么多。3个都挂了，可以单挑了呀。这个货开枪了，中了1枪，没掉血。那说明我的血皮真的有1格左右，掉了，被枪托打了一下，掉血了。并不是枪托比子弹的攻击力高啊！来，咱们看一下这个场面吧，好期待啊！看一下会怎么样啊？这扛走了呀！我还是有一点小失望的，期待的场景没有看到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双截龙的改版就给大家录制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